咳，一咳嗽就想赶紧炖冰糖雪梨，先等等，吃错了可能咳得更厉害。咳嗽分2种，寒咳和热咳。食疗第一步就是要分清楚。今天一招，教你辨别对症食疗才管用。很简单，就看痰。寒咳的痰是清晰白色的，有时带点泡沫，会感觉怕冷，流清鼻涕。如果你是寒咳，需温热食物驱寒，千万别吃梨。试试这个盐蒸橙子，把橙子顶部切开，撒点盐蒸着吃，暖烘烘的橙皮还能化痰。热咳的痰是粘稠黄色的，不容易咳出来，而且喉咙痛、口干舌燥。如果你是热咳，那才能轮到咱们的川贝冰糖真梨出场。梨是凉性的，能清热润肺，帮你缓解喉咙的干痛。总结：白痰吃橙子，黄痰吃梨，对症食疗才能好得快。赶紧转发给正在咳嗽的家人吧。